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六度探索节目。今天我们带来了一个挑战性的话题，中国在反腐运动中创下了半年内抓捕高官的记录。根据南华早报的统计，今年上半年，中国的反贪腐机构拘留了36名至少是副部级的高级官员，打破了去年同时期的22人记录。这些所谓的老虎包括前国防部长李尚福、前农业部长唐仁健等一系列高层人物。这一波反腐行动再次证明，在习近平的时代，过去的荣耀和政治背景已经不再是免罪金牌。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大家好，欢迎收看六度解析。今天我们将深入探讨一篇来自南华早报的文章，该文章由 William 盛撰写，发表于2024年7月6日下午6点。文章的主题是中国共产党在今年上半年创下的反腐运动记录，36名高级官员被拘留。这一数字在习近平主席标志性的反腐运动中设立了新的6个月记录。让我们首先详细复述这篇文章的内容。今年上半年，中国最高反腐机关中央纪委拘留了36名至少副部长级别的高级官员，相比去年同期的22人，同比增加了14人。去年全年，中央纪委共宣布调查了45名高级官员，其中包括在今年6月宣布调查的前国防部长李尚福和魏凤和。所有被调查的老虎都是中管干部、一级副部长级或以上的一类高级官员。此外，还有少数低级别但在关键领域担任重要职务的官员被调查。在已被拘留的36名官员中，有8人是中央党和国家机关的官员，20人是地方政府或党组织的官员，这表明了调查范围的广泛。最大的一些案件包括前农业部长唐仁健、前司法部长唐一军、前体育总局局长苟仲文、前副宣传部长张建存，以及前中国地质调查局局长钟自然。地方层面最引人注目的是前西藏党委书记吴英杰、甘肃省副省长杨子兴以及云南省副省长李世松。李是2022年召开的党的中央委员会的候补委员之一，被调查的消息在6月25日发布，距离中央委员会预定于7月15日召开的3中全会仅3周。预计3中全会将批准对3名中央委员会正式委员的调查决定，即前国防部长李尚福、农业部长唐仁健以及前火箭军司令李玉超。除了中央委员会，还有其他一些大牌人物在这6个月内被中央纪委拉下马，包括2位著名的安全官员。中国前反恐首席刘跃进和公安部前国际合作局局长兼副司法部长刘志强分别在3月和4月成为调查目标。刘跃进的倒台特别令人震惊，因为他曾是中国最著名的缉毒官员之一，参与了多起知名案件，并在2015年5月升任中国国家禁毒委员会主任。2015年12月，他成为中国首位反恐首席，负责应对一系列全国范围内的攻击事件，其中包括2014年3月在云南省昆明火车站发生的一起导致数十人死亡的持刀袭击事件。北京将该事件归咎于新疆分裂分子。这一系列调查显示，过去的功绩、杰出的专长或政治背景在反腐调查面前都不再是谈判筹码。来自北京人民大学的政治学者表示，在习近平时代，没有人能幸免，调查人员不会在意官员的过去贡献。在部长级别，没有豁免特权。这篇文章的内容非常丰富，涉及反腐运动的新进展和其广泛的影响。那么，这一波反腐风暴背后的动机和深远影响是什么呢？首先，从政治动机角度分析，习近平的反腐运动不仅仅是为了肃清贪污腐败，更是为了巩固他的政治权威和党的控制力。从2012年习近平上台以来，反腐运动就一直是他治理国家的核心手段之一。通过这次大规模的反腐行动，习近平展示了他绝不容忍腐败的决心，即使是那些拥有显赫背景或过去功绩的高官也不例外。这不仅震慑了潜在的腐败分子，也向党内外传递了一个明确的信息，在他的领导下，没有人能够凌驾于法律之上。其次，从经济影响角度来看，反腐运动有助于净化中国的商业环境，增强市场的透明度和公平竞争。这对于吸引国内外投资、促进经济稳定增长具有重要意义。然而，频繁的高层换血和不确定性也可能导致短期内行政效率的下降和政策执行的波动。
再者，从社会角度来看，反腐运动大大提升了公众对政府的信任度和满意度。腐败问题一直是中国社会的一大痛点，通过严厉打击腐败，政府赢得了民心，增强了社会的稳定性。但与此同时，也有批评声音认为，这种大规模的反腐可能会导致党内形成新的权力斗争，甚至引发政治清洗，使得政治生态更加复杂化。最后，从国际角度来看，中国的反腐运动也引起了国际社会的广泛关注。作为全球第二大经济体，中国的政治动向对世界经济和政治格局都有深远影响。习近平通过反腐强化党内纪律，巩固权力，可以看作是中国在国际舞台上发出的一种信号，即中国将以更加坚定和有序的方式推进改革开放和全球化合作。综上所述，习近平的反腐运动不仅仅是一次简简单单的清洗行动，而是一次涉及政治、经济、社会多方面的深刻变革。我们将持续关注这一波反腐风暴的发展，以期为观众带来更多深入的分析和报道。感谢收看6度解析，我是你的主持人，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大家收看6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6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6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6度世界网址是6do world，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